咸菜吃完坛子留着，切一个洞备用，接上出水口并用骨架胶加固，去掉桥水开关换成生化棉，把水泵放在坛子底部，把下水管打孔并包裹过滤棉放在坛子底部，倒入青石做出水位，放入提前泡好的干水台，找个东西把水台按紧，在下水管顶部打上发泡胶，加入提前准备好的赤玉土，把雾化器放进雾化仓，出水口接上三通放进雾化仓，打上发泡胶把雾化仓固定在缸壁上面，在雾化仓两边各放一块松皮石，用发泡胶做出河道，继续在雾化仓前面添加松皮石，用骨架胶把所有石头固定在一起，发泡胶半干时放上碎石子作为点缀，找一块生化棉盖住雾化仓，用骨架胶固定碎石子，放一颗狼尾蕨，放一颗大漠九里香，再放一颗悬崖六月雪，加入赤玉土盖住植物根部，用纯净水喷湿土壤，铺上提前准备好的短绒苔藓并处理好细节，用短绒苔藓盖住雾化仓顶部，用纯净水把苔藓全部喷透，倒入细流沙，倒入提前准备好的纯净水，打开水泵测试雾化效果，再放上一个钓鱼的老头，完成。